在全日本有几千万个年轻女性正在集体隐藏自己身上同一个部位，不是胸，也不是腿，而是她们的脑门。去日本街头看看，10个年轻女孩，8个留着厚得像头盔一样的齐刘海，不管电车多挤，风刮多大，这片刘海绝对不能乱。在这个连呼吸都要讲究体面的国家，到底是什么恐怖的力量能逼着千万正常的女性心甘情愿地把一片头发当成防弹衣？今天岛主不跟你们扯什么日系审美变迁，咱们直接扒开这层可爱的糖衣，看看这几十年来到底是谁硬生生的把他们逼成了一个个人畜无害的毛绒玩具。准备好了吗？系好安全带，这趟车有点扎人。其实日本女人以前真的不是这样的，你翻翻老照片，昭和时代的摩登女郎走在银座街头，那额头露的叫一个理直气壮，叫一个风情万种。但现在呢，你去东京街头转一圈，10个年轻女孩，8个留着铁刘海。你去药妆店看看，那种刘海定型胶水，货架上摆得满满当当，一年能卖几千万瓶。刘海对他们来说早就不是发型了，那是能保命的装甲。到底是什么魔力让原本该气场全开的成年女性非要退回到一个看起来像未成年的状态？请先闭上眼，跟我去个地方。东京一间月租6、7万的单身公寓，房间小，很阴冷。早上6点半，他冷得哆嗦，站在巴掌大的洗手池前，拿着卷发棒死盯着镜子里的自己，把最前面的一小撮头发一点点卷进去，卷出一个绝对乖巧的弧度，然后拿一瓶定型发胶，那股劣质的甜香味混着下水道的酸腐味直往鼻子里钻。当这一片厚刘海垂下来，盖过眉骨，遮住眼神，那一瞬间他长长的出了一口气。出门挤电车，上面有咸猪手；到了公司，有挑3拣4的前辈，有色眯眯的科长。在这里，每个人都神经紧绷，连喘气都要看人脸色的破地方里，这几厘米的毛发就是他的护身符。只要一低头，刘海一遮，他发出的信号就一句话：我很乖的。潜台词就是我没有杀伤力，求求你们别搞我。有多残酷啊！硬生生的把一只猫的指甲全都拔了，不仅拔了，还让他自己戴上一个粉红色的伊丽莎白防咬圈。在这吃人的绞肉机里，最安全的活法居然是把自己装成一个小傻瓜。转身，咱们再看看男人们，看看那些一看到齐刘海萌妹就走不动道的男人们。别装了，各位老司机。当你在电车里被工作锤得像条死狗，你抬起眼皮看到对面坐着一个姑娘，大半张脸被刘海遮着，就露出一双湿漉漉的大眼睛，那个瞬间你心里扑通乱跳。真的是爱情吗？扯淡，那是男人的保护欲加上极度膨胀的控制欲。别忘了，这是个慕强而且有点厌女的社会，全露额头的职场女强人那浑身上下全是刺，跟他们处对象得博弈，得去势均力敌的过招。老天爷，男人在公司里当了一天孙子了，下班了谁还想去打仗啊？太累了。但齐刘海的妹子不一样啊，那一排厚厚的头发硬生生把一个成年女人拉回了清纯高中生的错觉里，这本身就是一种非常隐秘的性张力。这就像便利店货架上的波子汽水，你不用去博弈，也不用动什么脑子，你只需花几百日元买下来，高居零下的拧开它，就能轻易的获得一种安全的、廉价的又见不得光的支配感。所以别管刘海照什么纯欲密码了，那只是一条粉色的蕾丝狗链。女孩们为了生存，自己主动套在了脖子上，然后乖巧的把链子的另一头交到了这群大老爷们手里。你上推特去看看，无数日本女孩还在沾沾自喜，没画眉毛拿刘海挡一挡，没化妆戴上口罩加铁刘海，我就是石原里美本美。听着是不是还挺机智的？弹幕里有没有拿头发当盾牌的姐妹，扣个真实。但兄弟们，咱们把这层滤镜关了，这事儿要是放到全世界的台面上去比比，咱们就知道水有多深了。欧美女人被怎样洗脑的？老娘天下最美，胸挺起来，肉露出来，看着够狂野了吧？那叫掠夺式审美。说白了，还是在变着法给男人的眼睛放福利。韩国女人够狠了吧？为了延长那么几年的花期，排队躺在手术台上，拍千刀万剐，把自己逼成个没有半个毛孔的完美 AI 机器人，那叫焦虑式审美。那你再看看日本，人家玩的才叫高级，才叫让人头皮发麻，不用让你挨刀子，也不用让你吸脂，这就是一套叫做卡哇伊的文化洗脑包，从小洗，天天洗，洗到最后怎么着？这群女孩自己主动拿剪刀，咔嚓
一剪子把属于成年女人的气场、野心、攻击性全剪成了碎末，扔进垃圾桶，然后心甘情愿地退回到那个幼态的、可以任人随便揉捏的绝对安全区。这个世界上最高明的奴役是什么？那就是奴隶每天早上起来对着镜子，精心打理着锁骨上那条铁链，并逢人就炫耀，看，这是今年秋天元素街头最火的项链。怎么着？听着心里难受了，觉得日本女孩简直是天底下最大的大冤种，被人当枪使了还在那儿乐啊！如果故事就到这儿，那岛主充其量也就是个卖惨赚眼泪的二流子。各位，倒吸一口冷气吧，最毁三观的反转来了。你真的以为那几千万个顶着齐刘海的女孩全是被蒙在鼓里的傻白甜吗？拉倒，人家精着呢，他们心里比谁都清楚，刘海就等于装傻充愣。但在日本这种破地方，阶层通道死死焊着，普通打工人房买不起，婚结不起，每天光是为了活下去，就已经把血条全耗空了好吗？你跟他谈什么女性觉醒，谈什么大女主，别闹了。所以刘海根本不是什么被动带上的枷锁，那是他们在名为青春的赌桌上手里唯一能拿得出来用来交换真金白银生存资源的硬通货。既然这个变态的社会只肯为小丑的装疯卖傻买单，行啊，那老娘就顶着最蓬松的空气刘海，挤出最无辜最天真的小鹿眼，去换什么？换高档餐厅里南方的无脑买单，换工作捅娄子时老油条上司色眯眯的宽容，换联谊酒局上那些油腻老男人们沾沾自喜的虚荣心。但是大家记住，一旦30岁到了，那个社会默许的青春保质期一过，你猜他们会干什么？他们会极其冷酷的唰的一下把那片该死的发胶刘海直接全撩上去，露出光秃秃的额头，换上灰秃秃的黑色职业套装。你以为他们是向社会妥协了吗？错，这是契约到期后的离职通告，潜台词就是老娘在最好的年纪陪你们这群老色批演完了这场名叫纯欲的假面喜剧，现在红利吃的连底子都不剩了，合同到期老娘不伺候了。各位，这叫单方面欺压吗？这是一场冷血到了极点关于肉体和青春的短期租赁合同。你在白嫖他的幼态，他也疯狂地榨干了你的剩余价值。他用一段极其主动的清醒的堕落，完成了自己在这张叫做世俗的大牌桌上利益的最疯狂套现。这就是刘海的真相，一侧写满了算计、压抑和绝望的现代人类精神病例。我们建起了最繁华的都市，却活成了最小心翼翼的算计者。我们生怕别人看穿真实的自己，我们总想找一个不需要付出代价的避风港躲一躲。你以为我今天只在说海峡对岸的日本姑娘吗？屏幕前的你可别往后躲，你可能头发剃得像个和尚，你根本不用刘海。但是当你在被老板骂得狗血淋头的工作群里，还是得秒回那个极其谄媚的收到，再配个笑脸表情包时，当你明明连工作还没有着落，焦虑的整宿失眠，回到老家面对亲戚的盘问，还却假装一切顺利，挤出乖巧听话的假笑时，甚至哪怕你只是个不出门的家里蹲，随便在网上发句牢骚都得小心翼翼地加个狗头保命，生怕被人围攻谩骂时，请你摸着良心问一下，你是不是也顶着一头厚的见不到天日的赛博齐刘海？那些被生活的毒打磨平了的棱角，迟迟不敢卸掉伪装，不敢露出獠牙的沾满泥巴的灵魂，真的比留着铁刘海的日本女孩活得更通透更自由吗？这期的评论区咱们不看脸，在这个叫做社会规范的紧箍咒把你彻底勒死之前，请你扯下那虚伪的刘海，下面留一句你今天憋在肚子里最想骂一句的真话吧。评论区交给我，这里没人认识你。这里是用最正经的方式讲述最不正经的事儿的岛国那点事儿，别装了，我知道你都懂。咱们下期痛快点聊。